好，接下来我们讲质量的检查与检验。那么我们就按照几个关键的施工的这个分项工程或分部工程来看。首先，土方工程，土方开挖之前，你最关心是什么？开挖的位置有没有到位？有没有？是不是准确？再一个就是，开挖的时候我们要始终保证我们地下水位在我们开挖面以下多少？至少是半米吧，500个毫米，是不是？所以说，土方开挖前应该检查定位放线、排水和降低地下水的这个水位的系统，其实就是降排地下水，还有定位放线。那么第二个，开挖过程当中应该检查你的平面位置，水平标高、边坡的坡度以及我们的压实度、排水系统，并随时观测周围环境的变化。那么这个可以考大家简答题，这个稍微记一下。开挖过程当中，那么基坑堰槽，五方来验，还记得吧？监理单位要参加。我说一下，监理单位要参加的事情，第一个就是这个堰槽的时候要参加，地基与基础这个分部工程验收的时候他要参加，再一个就是最后单位工程竣工验收他要参加，就这参加这三个位置啊，一个是堰槽，一个是地基与基础工程这个分部工程的验收，再一个就是最后的单位工程，整个大的单位工程的竣工验收。好，那么堰槽应该重点关注什么呢？在这儿是考过简答题的啊，重点关注筑基、墙角、承重墙以及受力比较大的部位。筑基、墙角、承重墙啊，筑基、墙角、承重墙以及受力比较大的部位，这四个记住了吗？如果有异常的话，要会同哪些单位来进行处理呢？不能只是设计单位啊，还要把谁啊？勘察给我拉上，只要是和第一基础有关系的，勘察单位是要加上的啊。好嘞，那么这是关于土方工程，那么钢筋混凝土工程，质量控制的内容，像模板啊、钢筋工程、混凝土工程，还有这个钢筋混凝土构建的安装工程，这个文字我不给读了啊，了解。偶尔会考到，考的概率极低，了解即可，都是文字的内容，我没有必要一一给大家过一遍，好吧？那么这个考点啊，说了是一个地平考点哈，一般考察案例分析题都是记忆性的内容，大家花一点时间啊，你有时间就记，没时间就放过它，有限的时间先把那个重要的给我抓住，好吧？来，接下来我们看一下防水工程的质量检查与检验。那么屋面防水工程啊，防水层做完以后呢，应该在雨后或者是持续淋水2个小时后，检查这屋面有没有渗漏啊、积水呀、和排水系统是否通畅，施工质量符合要求后，方可来进行我们防水层的验收。那么这个是雨后或者是持续淋水2个小时。如果说是有能力做蓄水试验的话，那么蓄水试验的时间是不得小于24个小时，这个要清楚哈。蓄水时间是不得小于24个小时的。比方说，我放了一张图，那么这个就是在什么，在做蓄水试验，这不防水层吗？是吧？做蓄水试验。那么蓄水试验没有渗漏，那么我们才可以，是不是啊？进行防水层的验收。那你不检验检验，我怎么给你验收啊？怎么说你合格不合格啊？是吧？你进行了24小时的这种蓄水试验，发现确实没有渗漏，那么我就给你验收，验收通过，明白？验收就是一个程序，就是个点头的过程，点头之前你得有证据，得支持这个结论，是吧？厨房、厕浴间啊，就卫生间的防水工程。那么关于这种卫生间的防水哈，它要做2次蓄水试验。那么第一次蓄水试验是防水层做好以后，比方说你家里正在装修，那么防水层贴完以后，你不要着急在防水层上立刻什么，立刻铺上砂浆，然后贴你的这个地面砖啊，那样就不合格了。应该是防水层完成以后哈，应该做第一次的24小时的蓄水试验，确认没有渗漏，再做保护层和面层。
啊，再做保护层和面层。那么设备与饰面层，也就是说保护层和面层做完以后呢，还应该在上面继续做第二次的蓄水试验啊，达到最终无渗漏和排水通畅为止啊，方可进行正式验收。两次蓄水试验，每次都是24个小时，能明白？第一次就是防水层贴完以后啊，第二次就是你面层整个保护层面层贴完以后再做第二次蓄水试验，这个非常非常重要，是吧？啊，嗯，请问咱们多少人的家里哈、啊，不是咱们漏别人，就是别人漏我们，是不是？都是防水层的问题。如果说你住进去以后才发现渗漏，你再处理它，就非常的麻烦啊，给我们家里，给我们家庭的生活会带来很大的一个困扰，是吧？所以说啊，一定要把这块工作做好，做到前面哈、啊。墙面间歇淋水试验应该达到30分钟以上不渗漏。啊，就是30分钟，把这个时间啊注意一下哈。同样这块考点呢啊也不是高频考点啊，一般是考察案例分析题。那么一定要注意哈，蓄水试验的蓄水时间是不应该小于24个小时的。室内防水要求要做两次蓄水试验，是吧？第一次是防水层贴完，第二次是面层贴完，是吧？好嘞。有的时候啊，案例题当中啊，他会给你挖个坑。他告诉你说我从哪天几点开始贴防水层，然后我到什么时候结束，对吧？然后我又进行了蓄水试验，你得给他算一算，他这个蓄水试验是不是满足24个小时，明白啊？比方他从哪天哪个时间开始做蓄水试验到什么时候截止，那你就需要算一算他这个蓄水试验有没有满足24个小时，能明白？好嘞。那么这是关于防水工程。那么我们讲质量管理的最后一章，质量问题的防治。那么质量问题的分类哈，它分啊质量缺陷，这是最浅的啊。那么这个质量缺陷是指我们在施工过程当中质量不符合规定，那么按它的严重程度，我们可以分为严重缺陷和一般缺陷，这个没有任何的考点。那么第二个就是工程质量的通病啊，其实我们之前都称之为是质量问题，后来发现你称之为问题两个字儿有点严重啊，后来我们就起了一个名词叫做质量通病啊。这个通病和质量事故还不一回事儿。那你有蜂窝麻面强度不够，那你这是通病，或是缺陷，但是你还达不到事故，何为事故？造成人员伤亡、经济损失。啊，你有一个严重的后果啊，那个才能称之为损失。那你只是什么啊？你只是什么蜂窝麻面、表观质量不好啊，是吧？啊，那只能称之为是什么啊？质量通病啊，或者是缺陷，对吧？啊，那么质量通病是指影响结构或使用功能或外观观感的常见性的一些质量损伤，犹如多发病一样，故称之为是质量通病。比方说混凝土的表面不平整啊，局部漏浆啊，管线不顺直啊，等等。好，这个没有任何的考点。那么工程质量事故，这个前面我们就不说了啊，就是对吧啊，就是你不符合相关的规定，那么造成了人员伤亡或重大的经济损失。那么按照住房城乡建设部的这个要求，我们按照它造成的人员伤亡和经济损失的程度，我们将质量事故划分为4个等级，分别是一般事故、较大事故、重大事故和特别重大事故。考试会给你描述一个事故造成的伤亡啊、经济损失等情况，然后让你给这个质量事故定性，它是属于一个什么样类型的事故啊？那么这里边会有一些界限，要注意哈。以上都是，比方说10人以上，那么它指的是包括10人。我们通俗的讲，一般都是这个规定。比方说，我们讲我们的施工现场管理的时候，说我们的大门有2个以上的大门，它没有说2个及以上，怎么理解？通常认为就是至少要是2个大门，肯定不能是一个，能明白啊？一般是包括2个，2个以上的大门它是包括2个的，明白？一般都是这个哈，以上是包括本数的，以下不包括本数啊，这是一个
一个相当于是个约定俗成的哈。那我们看一下，我们先从最高级别讲起，特别重大事故，造成30人以上死亡，100人以上的伤啊，这个伤不分是重伤还是轻伤，都是伤啊。不能是轻伤和重伤，还得分的哈，重伤哈。然后是1亿以上的直接经济损失啊，不包括间接的哈，我们要准确一点哈，伤、亡以及我们的经济损失啊。那么这是特别重大，然后重大事故呢，10人到30人，那么50到100人的重伤，然后是5000到1亿的经济损失。那么由此类推，一般事故是什么呢？一般事故指的是3人以下死亡，10人以下重伤。那么经济损失这个地方，它是有一个下限的，100万以上，1000万以下直接经济损失。为什么要强调这一点呢？因为我们后面还会讲生产安全事故。那么安全事故它也是分为这四个等级，分类标准和这个基本一样，唯一的区别就是一般的安全事故它的经济损失没有下限，就是1000万以下的直接经济损失就可以定为安全事故。而对于我们质量事故，它是有个底线的，是100万以上，1000万以下啊，就是安全无下限，质量有下限，明白了？好，那么关于这个分类啊，如果单纯的看这个文字啊，是有点晕的哈。那么冯老师今天突然想到，哎，我、哦、这样子讲是不是会有条理一下哈？那么随着我们这个箭头往右画，就是我们的程度在提高。我们的质量事故分为一般、较大、重大、特别重大。那么我们是按照亡，当然这个伤应该是重伤是吧？然后这是经济，是直接经济损失是吧？好，一般质量事故呢，起点当然对于亡和伤你可以是零的，但是经济损失的话它就有下限的是吧，质量有下限，100万起。那么到哪儿划分一个层级呢？3人是吧，啊，然后伤的话是10人，经济损失呢是1000万。那么较大和重大这个分界线呢是10人，伤亡啊，这个亡由3人到10人了哈，这是50人，这是5000万，这儿呢是30人，这是100人，这是1亿。怎么记呢？你不要这样来记，这样来记他三个之间没有什么关系，你横着来记。我们先说死亡的人数，30。你分成四个等级需要三个界限吧？四个等级是不是只需要三个界限？所以说对于伤亡的人数，对于亡死亡的人数，不就说要三个数吗？这三个数就是一个三，一个十，一个三十，30、30，解决问题了吧？好，那么我们看一下重伤，重伤的话就是10、50、100呀，好记吧？50翻一翻就100，对吧？10、50、100。那么经济损失呢？1000万、5000万、1亿，不刚好是它的几倍啊？都是一个倍数关系吧？都是100倍的关系吧？是不是？所以说。十五十一百，乘100倍就是经济损失啊，这几个数的比例知道了是吧？然后30、30，好记了吧？所以说你遇到案例题让你评定安全等级的时候，先从脑子里把这几个标准给我，把这个框架给我定出来，然后判定一下，按照死亡人数。哦，死亡人数它属于这个级别，如果按照重伤，哦，它属于这个级别，如果按照经济损失呢，它属于这个级别，那怎么办？就高原则，明白了？就高原则。好，这是关于质量事故等级的判定。那么我之前呢是给大家拿到的讲义可能是这样一个表格是吧，啊，估计有同学可能会看不懂，包括我们环球老师给我做讲义的时候，比方说这个50到100，这个50这个括弧代表什么？代表是包括50的是吧？那么这个100呢，这个半个括弧，这个是代表什么？是不包含100这个本数的是吧，啊，这是咱们在初中所学的一些知识哈，
估计有些同学可能会忘记了，因此而且我觉得这个嘛也不是很有条理性，所以说我今天下午突然发现，哦，我可以列这样的一个数轴，是不是这个形式要更好一些，是吧？所以说我们这课啊越上越精致啊，希望真正能够帮到大家，哪一种形式都可以，你觉得哪一种形式你能够记住，你觉得冯老师我就觉得这种好，那也可以。 OK， 好，不多说了，好吧。那么提示一下，那么在案例题当中啊确实是可能会考到，那么质量事故和安全事故区分的时候，就是安全没有下限，唯一的区别就是安全无下限，经济直接经济损失它就是1000万以下，没有多少万元以上。 OK， 那么事故的等级按照伤亡人数以及经济损失来分级的时候就高原则。 OK， 好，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一下重大事故的处理。工程质量问题发生以后呢，事故现场有关人员应该立即向谁汇报？2019年就考到了这么一个题，说发生质量事故以后，他考的是一个安全事故吧，说你应该立即向谁汇报，就是这种司空见惯，我们也不把它当成问题，但恰恰有很多同学会在这儿出问题哈。出现质量问题以后，现场有关人员应该立即向，是施工单位负责人汇报吗？不是，工程是谁的？建设单位的啊，是向建设单位负责人去汇报。因为这个质量事故，这个质量问题啊，这个已经虽然称之为是质量问题，但是事故现场它其实已经达到事故已经造成了人员伤亡和经济损失了，所以说得抓紧向人家建设单位负责人去报告。那么建设单位负责人接到报告以后，应该于1个小时内，要注意哈，必须在规定的时间内做这个事儿，否则如果这个事情非常严重，最后追查起来你没有在规定的时间内进行上报，你作为领导是要承担责任的啊。1个小时内向事故发生地的县级以上人民政府的啊住房和城乡建设主管部门及有关部门去汇报。情况紧急的时候，那么有关人员可以越过建设单位负责人，直接向这些政府主管部门及相关部门去汇报，明白？什么时候事故现场要立即汇报，这个没有时间的停顿，是吧？啊，这个没有任何时间的停顿，立即汇报。像安全事故是1个小时内，对吧？像我们传染病是2个小时内，但是我们质量事故是立即啊，立即向建设单位负责人去汇报。然后建设单位负责人呢，要向我们县级以上是吧住房与城乡建设主管部门及相关部门去汇报。必要的时候，我们施工现场人可以直接向政府汇报，越过建设单位负责人。OK， 好。那么，县里的住房城乡建主管部门呢，接到事故报告以后呢，应该依照以下的原则，层层上报到这个层层上报事故哈，同时要通知公安、监察机关等有关部门。那么我们要看等级，那么较大、重大、特别重大事故要逐级上报至国务院、住建部。一般事故呢，报到省里的住建委就可以了，是吧？必要的时候可以越级上报事故。那么啊，住房和城乡建设主管部门呢，逐级上报事故的时候，每级的上报时间不得超过几个小时？2个小时，这个要知道哈。市里向省里，省里向国家，每级不能超过2个小时。好，事故报告应该包括以下内容。如果你是报告人，你要报告什么呀？最起码你要知道报告时间、地点、人物、事件吧，是吧？就是你反正你要描述一下你什么时间发生个什么事情，造成什么样的影响，目前是什么状况，采取了什么样的措施，对吧？造成了什么样的影响，是吧？你对不对啊？大概反正即便你没复习，如果考到这样的简答题，反正你应该能答个七七八八，我认为可能答全可能性不大，但是你肯定能拿到一半以上的分数，我觉得啊。所以说我们要重点看一下事故的报告内容以及事故调查的报告内容，这两个内容是不一样的。我们首先来看一下事故报告的内容，事故发生的时间、地点、工程项目、参建单位，你得把相关的人得说清楚，是吧？啊，哪个位置、哪个工程、哪个时间，是吧？啊，那么事故发生的简要的经过、伤亡的人数、造成的直接经济损失，
就是按照我们事故等级，不就是按照那三个来的吗？伤亡、直接经济损失，不对，第二个、第三个，初步的原因，事故发生后采取的措施，以及你这个事故目前的控制的情况，事故报告单位、联系人、联系方式，其他应该报告的情况，是吧？你自己想想，在考场上如果真正是有这么一个简答题，就把你自己置身在一个事故当中，你跟领导汇报，你要汇报什么？是不是？你得把现场的这个真实的情况如实的汇报，对吧？就这些事儿。那么事故调查呢？首先，事故项目及各参建单位的概况，你调查的谁呀？你得把这个参建各方、这个工程师、这个项目的名称得告诉人家，是吧？再一个就是先描述一下在什么时间发生了一个什么样的事情，这事故的经过以及救援情况。那么事故造成人员伤亡、职业经济损失。再一个，事故项目有关质量检测报告和技术的分析报告，事故发生的原因和事故的性质，要给出来一个定义啊。那么事故责任的认定和事故责任者的处理建议，要给出来这么一个处理建议。那么事故的防范和整改措施，就说作为一个调查报告，要有始有终，不能只是说给到啊这个原因是由什么造成的，那不行，还要说这个我们认定这个事故的性质是什么，然后责任者的处理意见我们也要给啊。这只是事故调查报告啊，这所以说这个调查报告不是说一般人可以做的，我们作为专家，有的时候出现了一些质量事故，我们作为专家，我们去给定的是一个技术分析报告。我们这个事故调查报告一般是政府部门牵头成立的，得看这个事故的严重程度。所以说我们作为专家啊，冯老师也参加过，那么我们去参加的是质量和技术方面的报告，整个最终的这个事故调查报告是政府的相关部门或专门成立的事故调查小组，这是有政府职能的啊，你要给出来这个责任者的处理建议，而且还要给以后的防范和整改措施。所以说大家看一下这个很完整，整个的事故的报告内容啊非常完整，有头有尾，是吧？啊，有很多人说写东西啊，写资料写的不好，不好在哪里，对吧？其实你看到这个东西的时候，就是你的不好就是你写的面很窄，是吧？你比方你只有前面这些，我们作为一般人可能只能想到前面啊，但是到了后面特别最后你可能想不到，但是大家要善学，因此哎，你这种事情如果说你真的是用心思来理解它的组成的必要性，吸收到叫外化于形内化于心，真正吸收了，那这个能不能对你以后的工作，对你写报告写资料有一定的一些影响，那么这个就是积极的。那有的人同样是学习，为什么有的人就变成书呆子，有的人就越学越聪明，就是这样。你要善学善思，知识是要，是吧？是要落地的哈，是要来解决实际问题的啊。好，最近冯老师就写了一个报告啊，我让我们一个年轻老师写，写完之后我一看哦，就很浅，只是面上的哈，就没有给一个就像这个哈，最后的这个处理的建议呀，以后怎么防范呀，就没有写啊，这就是，对吧？啊，倒不是说因为这事儿见得多了，你自然自己也能够吸收经验，是不是？所以说学习啊，方方面面都要学。那么事故报告出现新的情况以及事故发生之日起三十天内出现伤亡人数变化的，要重新补报。这个三十天曾经考过单选题啊，曾经考过单选题。好，那么工程质量问题的处理，简单一介绍，住房和城乡建设主管部门应当按照法律法规的相关要求，对负有相关职责的参建各方，哪些参建方啊？我们建设勘察设计施工监理，是吧？还有这个施工图审查质量检测，也就是说在这个施工过程当中涉及到的方方面面各个单位都有可能，他们参建就有可能会出现一些违规违法的问题，是吧？啊，分别给予啊，对负有责任的有关单位要给予什么呢？罚款、停业整顿啊，降低资质等级，
比方说由总承包特级降为一级啊，这个惩罚就非常严重了哈，吊销资质证书，这最严重了，对吧？其中的一项或多项，那么这三个肯定是只能选一个，对不对？关键是一项及多项，我既可以罚款，还可以给你吊销证书，两者并行，它指的是这个意思，能明白？但你不能说又停业整顿，又给你吊销职业证书，是不是？好，那么对于事故负有责任的啊，这个注册职业人员分别给予啊罚款啊，这个停止职业、吊销职业证书、终身不予注册当中的一项或几项。这个也是很严重了啊，层级逐渐加深哈，到了这个终极不予、终身不予注册，这是很严重了哈。所以说，大家考取了这个注册监牢师的这个证书，不要轻易挂出去，你要承担责任的哈，你要承担责任的，明白？好哦，刚刚有同学可能会质疑说，停业整顿也可以和降低资质等级去并行是吧？啊，确实有可能啊，补充一下这个啊，确实有可能，对吧？由特级变为一级，而且你还得给我停业整顿啊，这有可能。好嘞，那么这块考点哈，在案例题和选择题当中都有可能考到啊，案例题考察居多，一定要注意这个质量事故、安全事故的区分，刚才已经啰嗦过了，好吧？那么我们接下来看一个案例题，某市的大学城园区新建一个音乐学院教学楼，其中啊中庭主演的这个演播大厅啊，层高是一般像这种演播大厅才会有很高的层高啊，或者是很大的一个跨度啊，中间不能有柱子是吧？高是 5.4 米，双向跨度是 19.8 米，设计采用现浇混凝土井子梁。现在我带的我们土木工程专业的本科生正在开展毕业设计啊，我们要求他的整个建筑物呢是5000到6000个平方，你要给我搞一个200-300平方的一个这样大的会议室。那么这个会议室要开会，里边不能有柱子，所以说像这样的大的空间，那么它的这个梁板就不能采用我们普通的梁板结构，就得应该用井格梁啊。所以说大家如果以后去这种大厅里开会等等哈，你可以关注一下它这个楼上的这个柱子还有梁的一个布局的情况，这个布置的情况是吧？啊，那么施工过程当中发生了如下事件，这个模板的这个支架的支撑方案经过施工单位技术负责人审批以后报监理签字，监理工程师认为其支撑高度超过5米，需要进行专家论证，这是他提出的第一条，这个需要组织专家论证的这个项目类型在法规第三部分讲，在这儿我先给大家说一下，对于模板下面的这个支架啊，就是支撑它的这个支撑系统啊，高度是要超过8米啊，才要组织专家论证。所以说，这个工程高度只是 5.4 米，它没有达到8米，所以说从高度方面它是不需要组织专家论证的。但是我们对于模板支架系统还说了，跨度超过18米。要组织专家论证，而这个跨度是 19.8 米，就它高度没有达到专家论证的级别，但是它跨度达到了，所以这个项目也需要组织专家论证。因此他问不妥之处，不妥之处是什么？是这句话，监理工程师认为高度超过5米需要组织专家论证，这句话是不妥的啊！你这个原因要说清楚啊！这工程是需要进行专家论证，但是原因不是因为它高度超过5米需要组织论证，而是因为它跨度超过了18米，超过相关要求了，所以说需要组织专家论证，能明白？好，事件二，按监理工程师提出的要求，施工单位组织成立以企业总工程师、监理、设计单位技术负责人，同时还聘请了外单位相关专业专家，共7人组成专家组。这个也是在后面法规当中会提的，专家论证的话，专家组的构成，各参建各方的人员确实需要参加，但是他们不能以专家组的成员的身份参加，这是一个错误。那么7人是可以的，5人以上单数嘛，这是没问题的。对模架方式进行论证，专家组提出口头论证意见后离开，论证会结束。那这些专家费，专家挣专家费太容易了哈，口头意见不需要承担责任哈，不是的，专家要提出书面的什么论证的报告，
啊，要签字，所以说不能是口头意见啊，要给出一个纸质的一个论证意见报告。那么事件三，在演播大厅屋盖混凝土施工过程中，因西侧模板支撑系统失稳发生局部坍塌，使东侧刚浇筑的混凝土顺斜面向西侧流淌，致使整个楼层的模架全部失稳而相继倒塌。整个事故未造成人员死亡，但是重伤9人，轻伤14人。判定这个事故等级的时候，轻伤是不算的，是吧？不是有句话说轻伤不下火线嘛，是吧？轻伤不算，直接经济损失是1290余万。事故发生以后，有关单位立即成立事故调查小组和事故处理小组，对事故的情况开展全面调查，并向有关部门上报质量事故调查报告。它的问题就是让你对这个事故进行等级的分类，第二个就是质量事故调查报告的内容。质量事故报告调查内容刚刚我们已经详细的进行了分析，是吧？那么我们给它一个等级划分吧，还有印象吗？四个等级，我们一起把这个界限给大家说一下，是吧？这个需要三个界限，对不对？在这儿说吧，哈，一般事故、较大事故、重大事故、特别重大，是吧？这四个等级，这是一个等级，二、三啊，四个等级哈。那么我们先说一下死亡的人数，还记得吗？哪三个数啊？三十，是吧？三十，对。重伤的人数呢？还记得吗？10、50、100。直接经济损失呢？在这一行数字基础上怎么着来着？乘100，是不是？那就是1000万、5000万，然后什么1亿，对不对？好，那么当然这个经济损失是有一个下限，下限是100万，是不是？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没有人员伤亡。所以说划分为一般事故，重伤是9人。重伤是9人的话，小于10吧，对吧？啊，小于10的话，那也是处于一般事故，是吧？那么直接经济损失1290万元，直接经济损失1290万元，在1000万和5000万之间，那属于这个级别。这是一般，这是较大质量事故，这是重大，这是特别重大。所以说这个事故等级判定我们应该判定为什么？较大质量事故，是吧？好嘞，那么这个题目问题就是刚刚说监理工程说法是否正确，为什么该方案是否需要进行专家论证啊？是，为什么呀？因为它的跨度超过18米啊。那么事件二中的不妥之处说明理由，刚刚我们都介绍了，对吧？按照严重程度说明它属于什么类型的事故啊？较大质量事故啊。那么质量事故的，并给出这个事故的判定标准，你把标准给他。那么事故调查报告的主要内容有哪些？刚刚我们都一一分析了，是吧？好嘞，那么关于这个参考答案，我们就不一一读了，好吧？好，那么到此为止。我们这个还有一块质量通病哈，关于质量事故这一块我们就到此结束了。下面我们看一下主体结构质量通病的防治这一部分呢，在我们的案例题当中确实有可能考到啊。比方说混凝土强度等级偏低，不符合设计要求，像这种在这一部分呢属于一个一般考点，但是有可能会考到啊。我记得14年就考过一次啊，他给的就是混凝土的强度等级偏低不符合要求，问可能存在的原因有哪些啊。所以说现象就是说，比方说你标氧试块或现场检测强度按规范评定达不到我们设计要求的等级，那么原因有哪些呢？比方说你所使用的原材料的材质不符合相关的要求啊，这个不符合国家标准的规定啊，你就可以通俗的说不符合国家相关要求，既笼统还不出问题。那么第二个就是你拌制混凝土的时候没有法定检测单位提供的这种合格的混凝土配合比试验报告，法定检测单位提供的配合比试验报告意思就是这个配合比是合格的，你得按合格的配合比来拌制混凝土啊，是吧？啊，或操作当中未能严格按照配合比进行规范操作，
啊，其实这句话说的很宽泛，没有按照配合并进行规范操作。比方说你计量出问题啊，我就遇到过一个事故，在进行拌制混凝土的时候，当时这个工人在操作的时候，因为都是电气化操作嘛，比方说加水泥应该加啊200公斤吧，假如说他实际上把那个按钮按成了粉煤灰，所以说那个混凝土运到施工现场以后，发现到了规定的时间它不中凝啊，不凝固啊，不产生强度啊，急坏了。后来一发现啊，把粉煤灰当成了水泥，然后拆掉重新来啊，就是这个计量有误啊，投料计量有误啊，或者是搅拌运输浇筑养护不符合相关规定啊。防治措施呢，那就是把刚刚说的那些问题都解决就是了。比方说你拌制所用的这种原材料要符合相关规定，你要按法定检测单位发出的配合比试验报告来进行啊这种配置，要按质量比啊这个投料，而且计量要准确啊。那么你的拌合必须采用机械拌合，加料顺序，这个加料顺序曾经单独考过哈，先是粗骨料，然后是粉体，然后是沙子，最后是这个水啊，我们是粗细骨料中间，我们夹着这个粉体啊，粗骨料在最下面啊，并严格控制我们的搅拌时间。那么运输和浇导呢，必须在出凝前进行。那么你的这个控制好混凝土的浇筑和浇导质量，而且控制好你的养护啊，这是。所以说像这种东西啊，没有什么好讲的。我们在前面技术部分我们都讲得非常详细，这块大家自己看都能看懂，是吧？好，不多说了。混凝土表面的缺陷，比方说拆模以后出现麻面、漏金、蜂窝、孔洞等等，主要原因就是这个模板表面，其实这种原因就是一个质量通病，这种原因这种现象非常常见，是吗？原因是什么？我估计听课的有很多就在施工现场工作的，是吧？模板表面不光滑，安装质量差啊，当然接缝不严、漏浆，模板表面污染未被清除，这都是可能存在的原因。那么木模板在入模之前没有充分的湿润，钢模板隔离剂涂砂不均匀，都是导致出现这个问题啊。保存垫块的厚度或放置的间距位置等不当，再一个就是局部漏金啊，铁块过密啊，妨碍混凝土下料或者是无法正常的震导啊，这是原因。把这些原因解决了，那就是措施啊，那就是措施，这是这个出现的原因。那么防治措施大家看到了吗？就是和那原因基本上是对照的，我就不给大家一一进行读了，好吧？好，那么像混凝土柱子啊、墙梁，这个外形尺寸、轴线位置偏差大，这个原因很短，像这种确实有可能考到，像刚才原因那么一大长串的，考的概率就没有这个来的大，因为这个比较好考你，是吧？这原因比较少。这个比较常见，咱们现在买的房子基本上都是钢筋混凝土现浇的，是吧？所以说你去看一下这个墙啊，家里你如果装修过又发现它的墙不平整不平直，是吧？那么这个原因啊，就是尺寸偏差、表面平整啊、轴线位置偏差。那么原因是什么？首先没有按照施工图进行放线，或者是说虽然这个放线了，但是你的放线误差比较大，对吧？这是一个问题。那第二个问题是什么？就是模板的问题，模板的强度和刚度不足。模板的安全性是强度、刚度、稳定性，还记得吧？所以说这是模板的问题，主要就是它的强度和刚度不足，所以说混凝土一旦进去以后把它挤得有点变形，所以说你的整个拆模以后硬化以后你的构件也会出现变形，这是第二个问题。第三个就是什么？模板的这个支撑基座不结实，变形过大啊，出现一些沉降，是吧？啊，这是这个还是模板的问题啊，还是模板的问题。好，那么防治措施呢，那就是把你刚刚说的问题解决了就可以啊，必须按施工图放线，而且你的误差要在规定的范围内，那么你的模板和支撑必须具备足够的强度、刚度、稳定性，是吧？啊，这个强度就是承载力了，对吧？啊，确保模具在浇筑混凝土和养护过程当中不变形、不漏浆、不跑模，是吧？不失稳啊，把这都打上就可以。要确保支撑基座的结实，在这个浇筑混凝土前后及过程中要仔细的、要认真检查，及时发现问题啊，及时纠正，是吧？好嘞，那么这一部分呢，
一般考案例分析题，多为问答题啊，就是给你一个现象，问出现的原因是什么，或者是应该如何去解决，是吧？都是文字的知识，好吧？没有任何的难点。好，到此为止，我们质量管理全部结束。重要的考点，我们在讲课过程当中都一一给大家进行了分析。那么接下来我们开个头，好吧？施工安全管理，这是我们所有章节当中历年统计下来出题分值最多的安全管理。那么安全管理这部分内容啊，还挺多的哈。安全生产管理计划、安全生产检查、生产管理要点以及安全事故及其原因等等。那么出题的分值15分左右，出题量很大啊，出题量很大，还是像我们质量管理一样，以记忆的内容为主啊。好，首先我们先开个头啊，安全生产管理是一个系统性、综合性的管理，它涉及到我们生产的各个环节。所以说，我们施工企业在安全管理的过程当中，必须坚持什么？安全第一，预防为主，综合治理。这让我想起来，我们屋面防水是以排为主还是以防为主？应该是以防为主，以排为辅。我不是有结构找坡，至少是 3%， 材料找坡至少是 2%， 还有印象吗？啊，屋面防水当时我们讲过，曾经也考过，是以预防为主，以排水为辅，和这个安全也是一样的，以预防为主，综合治理。不能说这事情出现了，出现事故了，我处理的有多么好，你处理的再好，你责任也是大于你的要承担责任也很大。你为什么让这个事故出现？你处理好这个善后是应该做的，而且你还要什么认罚？你为什么让这样的安全事故出现呢？是不是？嗯，所以说是预防为主，你不能让它压根就不能出现安全事故，是吧？好，制定安全措施啊、计划呀、等等啊，加强安全管理啊。因此，这个地方我觉得这句话给的很到位，责任加落实。才等于安全，责任层层划分到位，但是大家不去落实，那么就是空的，是吧？就是一个纸上谈兵，一定要落实到位，才能保证安全啊。好，那么我们的安全管理的目标，当然施工企业啊要根据企业的总体的发展规划，制定企业的年度以长期的安全管理目标。那么这个安全管理目标包含什么呢？两个啊，这个生产安全事故的控制指标。所以在很多企业的大门口都摆这个大牌子，或一进他的大院就会有一个安全零事故，大家有印象吗？啊，不光是咱们的施工企业，有很多的生产企业也都一进大门就会悬挂了这种标语，是吧？生产安全零事故，它其实就是一个管理的目标，安全管理的目标，是吧？安全事故的控制指标就是零啊，不能出现事故啊。然后安全生产及文明施工的管理目标啊，这两大目标。那么我们的管理目标应该分解到各管理层、相关职能部门等等哈，进行考核。那么施工企业各管理层及相关职能部门和岗位应该根据分解的安全管理目标配置相应的资源，并应该有效的管理，这个都没有任何的考点。但是这个安全管理目标你得知道两个层面，是吧？一个事故的控制指标，你打算一年或者是中长期最多发生几次事故啊？答案都是零事故了，是吧？控制目标是零。然后你还有什么安全生产及文明施工的这种管理目标，你能够做到安全生产文明施工，那么就能保证不出现安全事故啊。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安全生产的教育培训，这个非常的重要哈。我们今天晚上讲完这一块知识点，咱们就下课，好吧？施工企业的安全生产教育培训应该贯穿于生产经营的全过程。那么我们教育培训包括哪些工作内容呢？可以考你简答题啊。我们的教育培训包括，不是说你就找个老师过来上课这就是教育培训了，这还不够。你的这个培训的计划呀，
一年开展多少次啊，针对谁啊，培训什么内容啊，对不对？所以说你的计划编制，然后你找老师来给你什么组织实施，对吧？啊，当然人员持证的审核，这也是你教育培训的一块内容。越是大的施工企业，这个培训是越是重视的，都要求每年拿出来多少钱进行这个教育培训。所以说教育培训包含哪些内容，考你简答题你要会。 OK， 计划的编制、组织的实施以及人员持证审核。那么安全教育培训的类型包括哪些呢？哦，这个好多啊，哈，这个考你简答题你也要会哈。各类上岗证书等，比方说一些特殊工种要持证上岗，对不对啊？上岗各种各类啊，哈，上岗证书的初审、复审的培训。那么你这个培训啊，不一定非得是你自己找老师过来给你人员培训，那么他们出去培训，你给他交培训费，这也是可以的，是吧？那么三级教育，这个三级教育马上会讲，针对企业的、项目组的还有班组的啊。然后岗前培训、日常教育、年度继续教育，简答题啊，简答题。接着来，那么安全生产教育培训的对象包含哪些人呢？简答题，企业各管理层的负责人，这是培训的是领导，领导也要参加培训。再一个就是我们作为普通的管理人员呢，啊，是不是啊？我们的普通管理人员这也要参与培训。再一个就是特殊工种，这些特殊工种必须要经过职业资格证书的这个培训啊，考出来那个证书才能持证上岗，对不对啊？特殊工种这没得说，再加上什么新上岗的，比方说待岗复工的啊，我们现在新冠肺炎防控期间是吧，有很多人是待岗的哈啊，你复工还有的也需要培训，转岗换岗，这些人员都要进行培训。那么施工企业的从业人员上岗应该符合下来要求。企业主要负责人，这是对你们大 boss 的啊，项目负责人，项目上的大 boss 是吧，和专职安全生产管理人员，那么必须要经过安全生产知识和管理能力的考核，合格以后才能取得安全生产考核合格证书。这三个人，企业的大领导、项目上的大领导以及我们专职安全管理人员是吧，都有这个安全生产考核的合格证书，但是我们的颜色是不同的啊，颜色是不同的啊，这是三类人员。企业的各类管理人员必须具备与岗位相适应的安全生产知识和管理能力，依法取得必要的上岗证书。那么特种作业的人员啊，必须经过安全技术理论和实操的考核合格，依法取得特种作业人员操作资格证书才可以上岗。那么施工企业新上岗操作人员必须进行岗前教育培训。那么培训的内容是什么？这五条如果考你简答题能不能答出来。新上岗的人员首先悬在他头上，你要告诉他法律法规的规定，对吧？所以说安全生产法律法规规章制度，这是他必须要牢记的。那么第二个就是安全的操作规程，按部就班怎么样来操作。第三个就是针对性的安全防护措施啊，毕竟很多的安全生产都是具有一定危险性的，所以说安全防护措施要做到位。第四个就是告诉你违章指挥、违章作业、违反劳动纪律可能产生的后果，以儆效尤，告诉你如果说你违章作业可能会产生什么严重的后果啊，甚至会危害到你的生命安全。当然最后一条就是什么应急措施啊，预防减少风险以及紧急情况下应急救援的基本知识、方法、措施，就这五条，很有条理性是吧啊，很有条理性。好，施工企业每年啊应按规定对所有从业人员进行安全生产继续教育。那么教育培训应该包括以下内容，每年都要进行继续教育。继续教育什么呀？去年进行了，为什么今年还要进行？因为我们国家有可能会有新颁布的一些法律法规规章制度文件，我们要学习新的文件精神，是吧？那第二个就是学习什么，我们的技术始终在进步，所以我们要学习先进的安全生产技术和管理经验，是吧？学习国家新的政策，学习先进的技术和经验。第三个是什么？典型事故案例分析啊，以儆效尤啊，头上始终悬着一个名剑，
是吧？啊，看一看这些啊，现在很多就好比是十字路口，有的十字路口在播放这个交通事故的惨烈的状况，就是告诉大家不要超速，是吧？不要违反交通管理条例，是意思吧？啊，所以说继续教育，每年的继续教育包含以下哪些内容 ？OK， 好，很有条理性。好的，那么这节课我们如期的按照我们的计划完成了我们的讲课任务，是吧？完成了我们的进度管理，完成了我们的质量管理，开展了我们的安全管理，是吧？好，那么这次课到此结束，大家辛苦了，早点休息，晚安。